日前有一对德国夫妇因为不熟路况，没有注意到台八线中横公路有管制通行，导致他们在傍晚五点多还受困在山上。所幸在警方排除万难全力协助下，这两个夫妻不仅成功脱困下山，警方还提供了吃跟住，协助联络民宿来退房，友善服务，超级暖心的。德国夫妻收下远景送的台湾特产，两个人都笑得合不拢嘴。台八线中横公路官员路段因为塌方整修限时通行，德国观光客根本搞不清楚，就这样被困在合欢山上。这对来自德国的黑色巴特夫妻其实已经订好花莲地区的民宿，因为道路中断无法下山入住，两个人又刚好被困在合欢派出所的管制站前。没想到夫妻两个向警方求援的时候，因为一口德国腔英文，让远景听得一头雾水。后来经远景采用空中外事翻译方式取得锁定民宿之许可以及优惠并协助他们前往有水源之平坦的平台进行车宿。在警方热心协助下，夫妻两人顺利取消当天民宿订房，业者也同意不收取退房费用。虽然两个人决定要在车上暂住一晚，不过车子上根本没有食物跟饮水，远景立即搜集派出所内各地游客寄来的爱心物资跟名产，送给德籍的夫妻享用，让他们除了感谢与感激之外，也在高海拔的合欢山上度过惊奇、惊喜又难忘的一个夜晚。记者综合报道。